接下一通的基隆的邱小姐，我要跟马总统讲，马总统加油，不用你们这些媒体那个嘴，那种嘴吼，就是好累累啊。辉文，你前几天在咩电视电讲什么？哎，卖邓老国民党啥？那你有没有讲错话？你有没有道歉？啊，马总统是不是在他们内部自己开的会？那你们那个记者入侵人家那里，你们还出来讲东讲西的？我觉得你们那个很差劲，你们这个。要讲的话就是说，马总统，你是在公共场所讲，还是在他们自己内部讲？好，谢谢邱小姐，这是回。